好，来自己做家电，自己买什么冰箱？国际牌的5门冰箱。对，因为烂掉了，因为是白色。没错。那冰箱现在一个比较特殊的地方是，很多冰箱现在散热都做在上缘，早期都做在后方。所以你买冰箱的时候，看一下你的热源在哪边。那你的热源不能贴近你的柜体，至少要留3到5公分的空间，你不要完全贴起。所以我那时候就还量了这个公分数，刚好5公分。我是先把厨具先做好，所以根本就不是挑什么品牌，是他妈谁可以填满这个洞子。对，我是先以环境的考量下去考量，所以我就抓了一台这么极致非常极致的冰箱，要找到可以塞进去的品牌。毕竟我对家电的品牌比较熟悉，所以我会知道大概差不多有哪些塞得进去。对，一定要一级能效，冰箱一定要买一级能效，因为它是一直供电的嘛。